洗白反派是一项高难度艺术，你需要正确处理观众的信息差、角色的转变、洗白的代价以及对受害者的尊重。1999在3.3版本补充了伊格尔的故事，我不认为伊格尔的洗白有多精彩，但这是一个成功的故事，他采用了几乎所有正确的技巧，并且在最容易犯错的地方处理得相当出彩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蒙达里昂，今天我们聊聊伊格尔以及反派的救赎。洗白反派的方式大致可以分为3种，第一种，他其实不是反派；第二种，他是反派，但这是有原因的；第三种，他以前是反派，但现在不是了。这3种是按照观众的信息差从高到低去排的，什么意思呢？打个比方，第一种最典型的例子就是哈利波特里的斯内普，他不是反派，只不过观众不知道，观众从头到尾被蒙在骨子里，这种就是高信息差。第二种，比如洛基，他确实是反派，但随着深入了解这个角色，你开始理解他，你开始明白和接受他的部分选择，这种就是中信息差，你获得的是片面的信息。第三种，低信息差，你对反派没有误解，他就是个坏人，只不过以前他没得选，现在他想当个好人。这3种里面，第二种是相对简单，也是大多数作品会选择的方式。因为如果是第一种，你要讲一个从头到尾蒙骗观众的故事，再进行大反转，十分考验作者的比例，这种分分钟血崩。叙事的本质是一个构建预期和解决预期的过程，在信息差过高的情况下，观众无法建立正确的预期，这是一种负反馈，没有人喜欢猜错。所以除非你设计了一个精彩绝伦的大反转，足以弥补这种负反馈，否则不要轻易选择这种方式。而第三种，这种不仅考验作者的比例，还刚需作品篇幅。因为在低信息差的情况下，你要让观众接受这个角色的转变，接受一个新的他，你需要有一个变化的过程，你需要有一定的篇幅去塑造这种转变。这种绝对不能是反派某天起床突然决定当个好人，或者主角嘴炮几句就把反派给说服了，这种观众是很难买账的。有些作品也会把第二种和第三种结合起来，先让你了解这个角色不为人知的一面，再让这个角色进行转变，这样观众会更容易接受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伊格尔属于哪一种？属于第二种。剧情没有告诉我们伊格尔是纯良的好人，伊格尔从头到尾也没有多大改变，他依然是他。剧情只是揭露了一些关于基金会的真相，以及伊格尔为什么要这么做的原因，让这个角色变得可理解。这是一种安全的叙事选择，也是一种聪明的选择。因为1999作为一个游戏，你很难有大量的篇幅去给到伊格尔这一个角色，去塑造一些重大的转变。你可以认为这是一种妥协，但我认为这是一种克制。而对一个创作者来讲，克制是非常宝贵的品质。有一些作品喜欢追求语不惊人死不休的效果，追求惊喜、爆点、大反转，但如果你没有足够的篇幅去塑造和铺垫这种转变，你大概率做出来一个让观众眼前一黑的东西。此前我讲过1999叙事的优缺点，1999是一个长板和短板明显的游戏，而我发现他们越来越擅长扬长补短。3.0 系列主线讲的是战争，但以1999的情况其实不太适合描写大规模战争。但 3.0 目前为止的主线我都很满意，他们把扬长避短做到了极致，讲了一个带有1999独特气质的战争故事。采用第二种洗白方式会存在一个问题，就是容易陷入弗洛伊德式借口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因为这种反派通常有着悲惨的经历啊，他也是受害者啊，他也有苦衷的啊，他也很可怜的，大家就原谅他吧。这种陈腔滥调很容易引起观众的不满，但本质上观众不满的不是陈腔滥调本身。太阳底下无心事，一个好的故事是不会因为陈腔滥调而被毁掉的。观众不满的是借口，我可以理解你的遭遇，但凭什么我就要原谅你呢？洗白不等于原谅。当我们去分析一个人为什么犯错误的时候，最重要的目的是为了告诫世人不要再制造同样的悲剧出来，而不是为了证明他的错误放得天经地义。假如你有机会站到这个角色面前，你对着他说，我觉得你没有错，你冰清玉洁，你无可指摘，你信不信他一巴掌呼你脸上？你在侮辱他的人格。不管是观众还是创作者，一旦你抱有一种我要把这个角色洗到冰清玉洁的心态，你一定会得罪观众。请保留不原谅的空间，并且你可以在不原谅的前提下依然喜欢这个角色，这个是不冲突的。那如何保留不原谅的空间呢？这就是伊格尔故事里我觉得处理的最出彩的部分，也是很多故事容易犯错甚至直接忽视的部分，也是我认为的洗白一个反派最重要的部分，那就是对受害者的尊重。在 3.3 剧情里，很多人依然对伊格尔抱有敌意，最典型的就是红弩箭。红弩箭代表的是整个故事的一种态度，代表的是在圣保罗死去的那些人们将被永远记住，
代表的是已经犯下的罪行将被永远谴责。很多故事里的反派一旦被洗白，曾经因为他们而受到伤害的人就没有再被提过了，仿佛他们只是历史的尘埃，只是角色成长的垫脚石。当红弩箭把枪口抵到伊格后脑勺时，199就表达了一种不原谅的态度，表达了一种这个游戏自始至终都在坚持的人文关怀。而就像前面所说的，这完全不妨碍你去喜欢伊格尔这个角色，也完全不妨碍一个充满魅力的角色的诞生。真正的英雄从来都不需要绝对的正义替你背书。